5月1号，靠泊香港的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171舰艇编队对香港市民开放。当日，海口舰与黄山舰开放主甲板及舰艇中间走廊供市民参观，两艘军舰悬挂满旗。舰艇指挥员表示，挂满通信旗是劳动节的节日礼仪，更是舰队对香港市民的热烈欢迎。开放日第一天即吸引了5000余名香港市民前来参观。171舰艇编队由导弹驱逐舰海口舰、导弹护卫舰黄山舰组成。海口舰是中国首批搭载有相控阵雷达的舰艇之一，装备有垂直发射系统，担负了编队防空、反潜和对海作战，是中国首批列装服役的某新型号导弹驱逐舰，代表中国海军于2008年首批奔赴亚丁湾执行护航任务。自2005年年底入列以来，海口舰开创了人民海军史上多个第一，被国人称为中华神盾。当天的开放现场，海口舰成为最受欢迎的大热门，前来参观的长长的队伍在烈日下排到了上百米开外，而登上舰艇甲板的市民则迟迟不愿离开。飘扬的军旗、舰载直升机、舰载的武器、帅气的兵哥哥都成为合影的对象。中国海上的钢铁长城与香港市民亲密的零距离接触。像了解多一下那个我国军队的实力嘛，觉得这个军队就非常威猛吧，就是见识很多一些意想不到的东西吧。看完之后觉得确实是挺强大的，就包括射程啊，包括那个它的设备啊，然后里面的空降啊，都挺相近的。就是这个军人，他们这个海军，他们这个制服都穿得很整齐，他们都很帅气，然后这个舰里面呢，其实也是很多不同的一些这个照片呢，介绍这个历史，我们都是有机会去可以去了解一下情况。当天，除了开放的两艘军舰，军营的码头上还陈列了超20件枪械装备，并配备讲解员为观众讲解基本的知识和使用技巧。市民可以在专业人员的指导下近距离参观并模拟使用。据了解，解放军171舰队于4月30号至5月5号靠泊香港。靠泊期间，编队将与驻港部队开展联训，海口舰、黄山舰还将面向香港社团和青少年团体开放参观，向香港同胞展示人民海军70年的建设发展成就，展示中国人民解放军坚定捍卫国家安全和维护香港繁荣稳定的决心和能力。